哎，来看看，蓝小宝宝，不理你。哎，小屁股拧的拧的。蓝小宝宝，听说睁眼睛了？那边就睁了。哎呦，就睁一只眼睛啊？啊，就睁一只眼睛啊？你那只眼睛咋不睁啊？哎呦啊！你别管人家，你管他咋问你说。哎呦，水汪汪的小眼睛。啊、哎哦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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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好了。那就睁了一只眼睛啊，那只也努力努力睁开啊、哦。你说很快的。啊、哦，哎。回去找妈妈，找妈妈。妈妈要了，快去回去吧。哎呦，哎呦呦，哎，他不行，他现在还小，他进不去。哎，太好玩了，终于睁眼睛了。今天多少天了？急的呀，天天。嗯，14天呗。14天才睁开一只眼睛，小猫，你有点内疚吧？哎呦。嗯，你宝宝睁开一只眼睛了，像没有眼一样大啊、哦！他就能看清妈妈长什么样了。你真假？母爱如何呀？干啥去了？你干啥？还要走？哎，好看，你干啥呢？要出去？你偷吃完大猫的月子餐你就跑哈、啊？你要想跑？怕揍？嗯。等一会儿啊，这就带你去扎疫苗去。哎呦天，终于睁眼睛了！你别跑，我好看。那行，马上带你扎疫苗去啊！我这一睁眼睛就关不住了，这里面。嗯，行。嘿嘿，吃奶。哎呦，你开心吗？你宝宝睁眼睛了，现在睁了一只眼睛，这可以瞄准着看你们。嗯嗯，不行了，不行。哎呦。开心吧，宝宝睁了一只眼睛了，你再好好照顾照顾他，他那只眼睛也睁开，就能看清你了，你们母子就能相见了啊，开心。